堂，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是如何补回那 2% SSD service tag 在 SQL 里面。这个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比方讲说，我们在三月之前呢，我们已经 issue 了一张 invoice， 然后呢 charge 我们的 customer 一整年的那个服务费，然后呢是 6% 嘛，对不对？然后 customer 还没有在三月以前呢缴付这个payment， 所以我们要怎么这样子做呢？首先呢，你们要去 SSD 这里，然后呢maintain tax， 然后呢不需要在这边额外加一个 tax code， 只需要来这个 SV 这边 service tax unedit， 然后呢在 tax rate 这里的 arrow key 你们选它，然后按 plus， 然后记得把 6% 填补上去，按 enter， 然后 save， make sure 它 tax rate 是收着 A， 然后 6%， OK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就去这个 debit note 这边，我们也是一样按 new， 然后呢直接放好当天的日期了，三月五月几月了， after 三月的日期，然后呢这边就跟回我们之前被 customer 的那个 invoice 的 info， OK， 只是 tax rate 是 8% 啊，然后呢这边呢好，你们就要多开一个 column 出来，然后这里呢你们就放 negative one， 然后 insert 回之前你们被 customer 的那个 total，然后呢 tax 当然是 SV， 然后呢 tax rate 你们就记得把它换去 6%， 然后按 save 就可以了。所以你们就会看到说这边内好 只是多 additional charge 2% on 这个 DM 罢了。谢谢。